跟这么久累不累？少主，怎么是你们这几个？其他人都跟在领主身边守护龙玉。少主，请叔叔随我们回去继承龙玉。我还有事呢。什么事情比守护龙脉还重要？一点私事。少主，这不是您的婚约信物吗？如今龙脉不稳，少主怎还有心思顾及儿女情长？这可是件大事，我得看看4号门千金哪个更漂亮，哪个更适合。走了啊。哎，再往前走，就出了龙玉之地。糟了，少主出了龙域，我们再想找到他，恐怕要费一番周折。少主刚才说去找什么豪门千金？豪门千金？这是第几块了？禀盟主，这是第8块了。还有1块，这9红塔就建成了。天佑我派，天佑我派，是天佑我东营。这9红塔已建成，华国的龙脉就彻底断了。禀盟主，听说龙域领主的3少主失踪了。龙域领主世代守护华国龙脉。如今龙域的继承人不见了，正如华国所说，我东营可是占了天时地利人和呀！天佑我派，天佑东营。击他！不好意思，先生，没有清点进不去。你知道他是谁吗？你知道这里面是做什么的吗？这里是北方4大豪门做的主题舞会，没有清点谁都进不去。你让我进去，我让你看看我来这儿4大豪门求之不得。可是你的衣服今天也不符合要求，看到了吗？今天舞会的主题是樱花节。你要我穿东夷人的衣服，这不可能。为什么？你不知道华国和东夷有世代血统，你不知道保卫边境的神将浴血奋战，保护我华国的百姓。可是没有衣服，你还是进。哎，快看快看，朱家、赵家、杨家的千金来了！龙域使者到！龙域少主、3少主送北部4豪门秦氏集团、杨氏集团、朱氏集团、赵氏集团聘礼。龙域领主3少主聘礼，哪有一份聘礼送4家千金的？3少主怎么可能1礼4送呢？自然是准备了4份聘礼：现金100亿支票、劳斯莱斯幻影限量版钥匙，还有玉龙4期的全部房产。红颜呐，这聘礼就算是咱们家也不会那么大手笔。更何况啊，这可是龙域领主3少主啊！虽然嫁过去只是3少主夫人，但是这3少主是灵域的继承人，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。那也不能给4家聘礼，怎么他是要娶4个老婆呀？就是3妻4妾，谁是妻谁是妾呀？我们少主当然只娶一个，至于谁是妻谁是妾，那就看各位的本事了。其实啊，这聘礼就该归我们朱家。你们赵杨2家不都是盯着那金九集团的大公子郎子野吗？话可不能这么说，金九集团那可是北方首富，咱们4豪门加起来也不是金九集团的对手，也不是谁想嫁就能嫁的。我们杨家少不得也要争一争的。不知道这聘礼是给钱家的哪位千金？不会是这私生女吧？她只不过是一个卑贱的私生女，谁知道她是姓赵、姓秦还是姓王？你也配拿龙域3太子的聘礼吧？姐姐，我没有非分之想，你知道自己的身份就好。我才是秦氏集团的大小姐。我知道。你怎么不穿化妆舞会的衣服啊？我皮肤过敏。秦老爷子，您德高望重，是咱们4大豪门的首领，请问这聘礼该怎么处置啊？不急，我昨夜用6爻卜卦，还有贵客要来。还有贵客啊？这是爷爷，这只不过是一个手镯
为什么这么惊讶？我当年和杨家、朱家、赵家的3个家族，年轻时曾远征华国边境，血战之时，承蒙龙玉领主出手护助华国百姓。龙玉神将，果然是龙玉神将。领主念我们几个有功，叮嘱我们将来若遇见了这手串，那将是他派了贵婿前来与我们4家联姻。10几年了，这手串终于出现了。龙玉3太子下的聘礼，手串贵婿也来了。今天呐，双喜临门。再加上金九集团大公子郎子野，我们4家的女儿啊，一下子就3个，有了金龟婿，我们赵家可要占一席之地。这手串的主人在哪儿？在下东走。你就是手串的主人，这不就是一个保安吗？这算什么贵婿？这种货色可进不了我赵家的门儿。刚才你不是说要占一席之地吗？这个啊，归你了。打死我也不会嫁给这个废物。放肆！他的身份你们岂敢高攀？我们可高攀不起，我们还是要龙玉太子的聘礼吧。你们要龙玉太子的聘礼，却不要我的手串。那当然了，我们要嫁的可是龙玉太子。 4个都想嫁，就算是1妻3妾，也不关你的事儿。不关我的事儿。对啊，就你那串破手串啊，谁爱要谁就要去。秦老爷子，我说你这个秦、朱、杨、赵，你们4家不是跟龙玉领主达成了契约，才变成今日的富贵？难道还想反悔？你可不要乱说，我们4豪门能在北方有如今的地位，靠的可是各位家主的经营有方。就是。 你也不拿镜子照着自己这副模样。你们只认识衣服，不认衣服，那认聘礼。那串木头珠子，那可是千年雷金木，重金难求啊。那我想要问问在座的各位，我这串东瀛深海珍珠和这条手串，大家想选哪条？这可是千年的雷金木啊，那我肯定是得选珍珠喽。你们这群势利眼，你们可知他的身份？来。 我们秦家的舞会什么时候把你们这种人放了进来？门口的保安是干什么吃的？他不就是个保安吗？来人啊，把他给我赶出去！姐姐，不要这样，人是没有高低贵贱之分的。什么时候轮到你说话了？你年纪轻轻的，怎么变成泼妇了？还打人呢？怎么废物帮贱人说话呀？我看你就是下贱。 你是连同一个下贱的妈，是来贪图我家的财产的吧？你能骗得了我爷爷，你可骗不了我。这孩子你说是我老公的，他就是了，真的。我那天刚和东营的外戚签了份大合同，一时高兴喝多了酒而已。那么多人，谁知道是不是东营人的？我不是来要名分的，我可以永远消失，那孩子是无辜的。好呀，那你永远消失，我可以让你女儿进秦家的门。 真的，当然是真的。你女儿不知道姓张姓王，我就当个奴隶养着。反正我儿子多的是，以后总有用处的。你女儿不知道姓张姓王，我就当个奴隶养着。反正我儿子多的是，以后总有用处的。别说了，可惜了，连我哥都看不上。 别在我面前提你哥！哎呦，我看呐，这个小贱人跟这个废物倒是蛮般配的呀。那个手串是4豪门和龙玉的契约，我不配。你知道你不配就好。我的信物是和4豪门的契约，没有什么配不配的，只要他姓4豪门的姓氏就好，这就在我的契约范围之内。现在就勾搭上了，秦媛媛，你休想！我们4豪门千金都不要的东西。 即便是个废物保安，也轮不到你来捡垃圾。闭嘴！我们少主跟你们的身份根本没法相提并论。少主，让他们说，我是保安呢，我就是个保安。但是我呢，凭劳动所得，不偷不抢。而你们呢，穿着东瀛人的衣服，根本就不配做。我们的衣服怎么了？这就是樱花节办的化妆舞会。我怎么不知道华国还有一个什么樱花节？不是华国的节日，怎么不能过吗？现在是世界文化大融合，你懂不懂？不懂就多读点书。我们又不是穿给你看的，有什么问题？你们这些女人
只懂得炫富，过奢靡的生活，完全不知道自己的行为可耻。来人啊，把他给我赶出去！我看谁敢！东瀛小国，弹丸之地，却屡屡犯我华国边境，而且跟我华国有世代血仇。你们要是真有血性的汉子，应该跟我一样抵御外敌，而不是盲目听从这些穿着东瀛衣服禽兽们的命令。你们要是真有血性的汉子，应该跟我一样抵御外敌，而不是盲目听从这些穿着东瀛衣服禽兽们的命令。不仅这几十年的血仇，东瀛小国还一直觊觎我华国的土地。他们敢！老子几十年前在华国、东瀛和新罗三国交界打败了他们，现在照样。华国强盛，现在他们想要武力解决，没有可能。所以呢，他们一直走一些歪门邪道。什么歪门邪道？秦老爷子，您可知道东瀛有一个修炼邪术的九局一派？略有所闻。天佑我派，天佑东瀛，天佑我派，天佑东瀛。击塔！这九局一派几十年都没有放弃对付华国，奈何华国强盛，所以他们没有办法硬来。他们总想着力辟蹊径，从龙脉下手。龙脉可动不得呀！不仅是龙脉，他们还妄图对华国文化入侵，使华国的后辈们对东瀛产生感情，从而心系东瀛。这对龙脉一样具有杀伤力。这个樱花节就是最好的例子。爷爷，我们只是……你先闭嘴！我们就是买了买东瀛的东西，怎么还就影响龙脉了呢？就是你这分明就是仇富。仇富，我的财产你们根本想象不到。就凭你一个小小的保安，不管我是谁，我都抵制东瀛。而你放着华国诸多优良传统于不顾，盲目追从东瀛文化，这和我们有什么区别？你们对得起那些洒热血保卫边境的神将？我作为四豪门的首领，多年以来的规矩就是不和东瀛人有商业上的来往。爷爷，你太固执了。爸爸只是和东瀛人有生意来往，您就将他逐出秦氏籍。我只不过是在东瀛买了点东西，您就一直揍我们这个废物，一直骂我。我不只是骂你，买的那些什么东瀛货，还有办的这个樱花节，我都要管。你买的那些什么东瀛货，还有办的这个樱花节，我都要管。秦老爷子，你曾经也是守护华国的神将，今天对不住。你要干什么？那可是东瀛深海珍珠，千年难得一遇，这个可是有钱都买不到，至少500万起。你要摔坏了，赔得起。叶林，这里是5000万，我10倍赔给你。你一个废物，哪来那么多钱？叶林，把这樱花舞会也给我打。是。你们敢？爷爷，为什么你一直袒护这个废物？我们只是办一个节日而已。哥哥总是去东瀛寻欢作乐，甚至娶一个日本女人做老婆，对此您一直不闻不问。我去东瀛跟你们去东瀛能一样吗？有什么不一样？你看看这东瀛女人多好啊！你看这胸，还有这屁股，这皮肤多丝滑呀！这骚劲儿，你们去东瀛完全是帮助繁荣经济去了，而我去东瀛那是像爷爷年轻的时候做的事情一样。爷爷年轻时候远征边境，奋勇杀敌，一雪前耻，怎么能一样？什么时候又轮到你这个私生女在这说话了？我去东瀛那是去报仇去了。我让他站着，他就不敢坐下；我让他跪着，他就不敢站起。你们说这是不是一雪前耻了？你们说这是不是一雪前耻了？那也不能娶一个东瀛女人回来吧？我秦家不可能要有东瀛血统的后代。我怎么可能明媒正娶一个东瀛女人？她只不过是我的一个玩物而已，一条狗罢了。倘若我玩腻了，我就一脚把她踢开。你可以不娶我，也可以娶那些千金，但不要赶我走。无论如何，我都要留在贤少您的身边。瞧瞧，这东瀛女人多下贱呀！要不是贤少把我从风尘殿救出来，我不可能活到今天。这个女人当初在风俗殿被几十个男人标价，她就是3天3夜不睡，也伺候不完这些男人。东瀛女人还真是如此变态。多亏贤少
说前辈嘲笑了我。可是你跟着我哥也好不到哪儿去，还不是跪在他的脚下，任由他污子。他现在这样对我，是爱我的，在我们东营，这叫爱的调教。真是个下贱的人。你们不懂，都怪我的血统。如果我是华国女人，贤少一定会接纳我。可惜我是东营人，贤少这样对我，就当是东营前世的血债，赎罪了。虽然是个风尘女子，但还有一丝良心未泯。那也断然不能进我秦家的家门。当年的血海深仇，也不是说赎罪就能赎得了的。我愿意用一辈子赎罪，不敢外生名分。一辈子，我可不会许你一辈子的承诺。像你这样的女人，我有的是。像你这样的女人，我有的是。幸得，这些都是我养的狗，和你一样的狗。雪少，你有多少女人我不在乎，甚至将来娶妻我也不在乎。可是没想到，竟然有这么多的东营女人。难道连一点点的威严都不能给我吗？你只是我养的一条东营狗而已，你凭什么让我拿你当啊？你们几个到那边去。哼，你看看，他们跟你一样听话，一样顺从，你凭什么问我要唯一啊？啊！先生，你不能不要我。秦贤，如果再和这些下贱的女人混在一起，以后连你都不要再进我们秦家的门了。爷爷既然发话了，我怎敢不听？那这些女人就赏给你们了。谢谢叶教授。但是你们记住2条：第一，对他们不能明媒正娶；第二，不能让他们怀孕，污了我华国的血。这个女人是这里最漂亮、身材最好的，送给你了，送给你了。先生，你不能当我像人铁一样，说中人就送人啊！你本来就是我的一个物品而已。你要把东营女人送给我？放肆！用东营女人侮辱我们家少主的身份。少主，你不就是个小保安吗？我可是秦氏集团的太子爷。我玩过的东西送给你，难道还辱没了你啊？东营的女人我是碰都不会碰的。小保安，我来教教你，东营的女人就是用来碰的，用来做无聊的消遣，用来做发泄仇恨的工具的。你们都看到了没有？看到了。那还愣着干什么？站住！回来！你个贱人居然敢跑！你不是最顺从、最听话的吗？你不是要赎罪吗？你竟然敢背叛我！这个贱人，这个贱人！对不起，先生，我再也不敢了。你们东营人都这么出尔反尔吗？我再也不敢背叛你了，先生。你这是认错的态度吗？我再也不敢了，我再也不跑了，我再也不跑了。本来这些女人当中，我最看好你，你最听话，你居然敢背叛我，哼！你可带了一个不好的头啊！再也不敢了。你们敢吗？不敢了。站起来，往左转一圈。
又转一圈。看看，这东瀛人连左右都不分。多好，又成了我一条小京巴，乖乖的做一条东瀛狗，知道吗？是。说什么？我听不到。我愿意做一条乖乖听话的东瀛狗。你们呢？我们愿意。好，星子，我现在让你对这个小保安投怀送抱。什么？怎么？你敢反抗？不。你是什么身份？也敢靠近少主？虽然是一条下贱的东瀛狗，但是给你这个小保安提鞋，当一当暖床的垫子，我想还是可以凑合使用的吧。王哥哥，请你接受我，不然我要被祥少打死。虽然你的死跟我并没有什么关系，但是死在我手里的东瀛鬼可不在少数了。王哥哥，求你接受我。王哥哥，求你接受我。你也配？哼，小保安，你嫌弃东瀛女人，我欣赏。但是这个东瀛女人不一样，她是我送出去的礼物，你不接受是不给我面子啊。你这礼物太沉重了，我受不起啊！你就拿它当一个发泄情绪的工具就行了嘛。无论是谁，这面子我都给不了。你是看不起我呀，哥？人家何止是看不起你啊，人家志向高着呢，拿着一串布头珠子就来和四豪门联姻了。这手串是几十年前龙玉看在你们四家族抵制外敌有功，跟你们定下的契约。好在你们当中选出贵女，若不是这契约，你们觉得四家族能在北部成为豪门吗？真是搞笑！我们四家之所以能成为豪门，是因为经营友善，而不是和一个小保安扯上什么婚姻关系。小子，你也太不懂得商业帝国是如何打造的了。可能是他当保安的时候见过商场长什么样子吧，他哪知道什么叫做商业帝国啊！你们都住嘴！太像了，他真的太像了，太像了，他真的太像了。爷爷，他像什么？当年我们在华国、东瀛和新罗的三国交界。爷爷，又是边境神君的故事吗？那不是故事，那是真正发生过的。东瀛欠下的血海深仇，就连你们的奶奶都险些在那场战斗中遇难呀。大哥，嫂子已经在悬崖边上了，咱们上吧。再等等，还等什么？嫂子已经怀着身孕，再这样下去会有危险。你们不要过来！你们想干什么？大哥，还在等什么？再不救嫂子，来不及了。我们现在已经弹尽粮绝，东瀛人都是精兵，武器和子弹都充足，你们还都受了伤。那咱们就跟他们拼了！不，你们还要继续战斗下去，我一个人去就行。大哥，咱们四个说好了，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。是啊，不行，好啊！我看你还想往哪里跑？你还是从了我们吧！你们做梦！玉兰，龙翼神将，龙翼神将！呀！
龙玉神将，果然是龙玉神将，真是天助我也！谢龙玉神将，参见龙玉神将。爷爷，您这是做什么？他只不过是个废物，为什么要向他下跪？这就是救我和你们的奶奶的龙玉神将，还不赶快给他下跪！什么？爷爷，他只不过是一个保安，让我向他下跪？他刚一进门，我就看着眼熟，这就是龙玉神将。龙玉神将，龙玉神将有这么寒酸？快给龙玉神将下跪！爷爷，你老糊涂了呀！这几十年前的龙玉神将，怎么一点变化都没有呢？这几十年前的龙玉神将，怎么一点变化都没有呢？只不过是长得像个人而已。你清醒清醒吧！我手上有4豪门和龙玉的契约，难不成手串也是假的？就算手串是真的，谁知道你是偷的还是抢的？大胆！爷爷，您别信他，咱们4豪门在北部声名显赫，说不定他就是来捡便宜的。可是当年我们4个家主跟龙玉定下了契约，我们的后代要嫁给拿手串的人，不论他是神将还是保安，我们都要履行契约。爷爷，你不会要将我嫁给一个废物吧？那就看他选中4豪门的哪位千金了。什么？你还留着他选我们呀？我作为4豪门的首领，可以做4豪门的这个主。我们有今天的富贵，就得履行几十年以前的这个契约。秦老爷子，您说的没错。妈，您说什么呢？可是我们家早就和金九集团的公子谈联姻的事情了，这个时候反悔也是违反契约的呀。就是呀，我这已经跟郎公子有婚约了，郎公子可马上就是我的未婚夫了。那我总不能已经许了郎公子，又另嫁他人吧？我们也打算接受龙玉太子的聘礼的，这个契约不是我们不想接受。可是刚刚龙玉太子是先送来聘礼的。是啊，我是要嫁给龙玉太子的人。你配吗？我北部赵家怎么不配？妈，你快点想想办法呀！哎，秦老爷子，当初你们秦家不是要让秦显去我家迁雪来着吗？您忘了吗？我不同意。当初你们秦家不是要让秦显去我家迁雪来着吗？您忘了吗？我不同意。嘿，秦显，当初可是你家求着我家迁雪的。我怎么记得当初我们秦家下聘礼的时候，是你们杨家扭扭捏捏不同意的呢？怎么现在要嫁给这个保安了？想起我来了，让我跟这个保安相提并论，我不同意。你胡说，谁要嫁给那个保安？你也不配，一个肯花500万买东瀛珍珠项链的女人，还有一个呢，喜欢拉动东瀛经济送钱的女人，我都不要。秦显，你不要那么大的怨气。当初我们杨家拒绝你，就是因为你去东瀛花天酒地，拥有那么多的女人，我们都以为你是纨绔子弟，不值得托付。哼，现在呢？现在嘛，哎呀，大家不是都看到了吗？你做这些呀，是为了一洗国耻，才去羞辱这些东瀛女人的，一切呀都情有可原。再说呢，你们秦家和我们杨家也是一直世代交好的呀。现在这话我心里才舒服点。什么意思啊？现在只剩下我一个人了？要将我嫁给那个废物啊？我不嫁。你也不配。你说什么？配你？我绰绰有余，是你高攀了。你对不起祖辈用血汗换来的华国盛世，盲目追从东瀛文化，搞这个樱花节，你不仅不配嫁，你更对不起祖辈的血汗。你说什么？把这樱花节砸了！把这樱花节砸了！是，你敢？敢打我？打得好！他说的没错，这个樱花舞会就是对我们4家主的一个侮辱，给我砸！哈哈哈哈哈！痛快，痛快！哈哈！我的珍珠能别踩到了，昂贵的，才能救回来几颗。
别抢我的包！别抢我！希望在座的各位回头是岸，把身上东瀛的衣服脱掉，否则啊，以免误伤到大家嘛。站着！过来！过来！我们来晚了。没想到这个化妆舞会这么热闹。你们确实来晚了，错过了一场好戏呀！我的珍珠项链全都碎了，哎呀，我的包也坏了。放心，今天在场所有的损失我双倍赔偿。你们砸够了没有？这是在砸什么呢？郎兄，我们在砸东瀛货，在替国人报仇呢。有趣啊！只可惜啊，金九集团的太子爷和 CEO 都来了，我们的好戏却结束了，显得我们秦家怠慢客人呐。没关系，我可以为大家再准备一个好戏。我的舞会都让你砸光了，你还想怎么样？先生，不用砸了，已经很热闹了，多谢。郎兄，你的祖上是不是也经历一场血海深仇啊？好像是经历过，那就更要看这场好戏了。为大家助兴，那就更要看这场好戏了。为大家助兴，让他们进来。这几位都是东瀛的商业翘楚，在他们的领域呢，都当上了高管的位置。我花天价把他们一个个挖过来，安排在了4大家族的公司里。什么？你有这个本事？我们朱家的事儿，什么时候轮到你来管？区一个保安，还能管得了我们杨家的事儿？秦老爷子，你当年和3个家族立下的规矩，绝不用东瀛的职员，也不会跟东瀛资本有任何的商业来往。就连最有名的金九公司，你也要严格的审核有没有东瀛资。那是当然，要不是因为我爷爷固执，我爸爸也不会因为跟东瀛人做生意而被赶出了秦家，更不会那晚有了这个私生女。你女儿不知道姓张姓王，我就当个奴隶养着，反正我儿子多的是，以后总有用处的。所以秦老爷子干不出来的事儿，我替他干。你为什么要这么做呀？天价挖来的业内翘楚，他们是赚翻了呀！赚翻了，我只是请他们来助乐推心的。来吧，给大家打声招呼。请多多关照。这个是你们东瀛打招呼的方式。既然来了华国呢，那一定要入乡随俗，是吧？恭敬一些吧。请多多关照。我看还可以再恭敬一点，给我跪下！请多多关照。怎么样，郎小姐、郎公子，这大戏还满意？有趣啊，有趣！你们千万要小心，华国是有镇守龙脉的战神的。就算是为了羞辱他们，也还是用重金挖来的，太便宜那些东瀛的公司了。东瀛人没有占到任何的便宜。哦，你没给他们钱吗？本来就是个穷保安，他哪来的钱去挖东瀛内的翘楚啊？钱肯定是给，但是我要让他们花几倍的代价还我。什么代价？您想想看，他们都是各行业东瀛里面最高级的人才，把他们挖过来会有什么后果？哈哈，我明白了，人才比钱财还重要。把他们最强的人才挖空，就相当于架空了他们整个公司，甚至于是整个东瀛。
现在看来，你当个保安太屈才了。刚才我把这个东瀛女人送给你，的确是侮辱了你。在这里，我向你道歉。都怪你这个贱人，把你送出去，丢我这么大的面子。对不起，先生，能不能不要把我当礼物送出去？现在知道了，拿你当礼物送人，的确掉我的身价。滚！我这把年纪也好久没有尊敬过谁了。今天我是真心实意的尊敬你这个年轻人呐。镇守华国龙脉的战神到底是谁呢？难道是他？各位都是华国的英雄人物，这样冤冤相报何时了啊？不忘记祖辈的血海深仇，是每个华国人都应该做到。都已经过去几十年，你怎么总记得这点事儿？不管是几十年、几百年、几千年，都不能忘记。不但不能忘记，还要几倍、几百倍、几千倍的还给东瀛。只是可惜了这些顶尖技术人才，空有才干，却只能在这里下跪，这叫赎罪。不如这样，让他们来我金九集团。这位先生出多少钱雇的这些人，我金九集团愿意出双倍补偿。郎先生这么破费，就为了这几个东瀛人？并不是因为他们是东瀛人，而是因为他们是顶尖技术人才，可以为我金九集团所用，让我华国的企业发扬光大，岂不是更好吗？郎公子，你是知道的，我们北部4豪门的规矩，如果你雇佣了东瀛人做雇员，那么我就要重新考虑我们之间的合作了。爷爷，咱们和金九集团的合作高达几千亿，怎么能说放弃就放弃呢？我可是跟郎公子还有婚约的，通通都不许。秦老爷子，虽然你是4大豪门的首领，但也不要太跋扈了吧？难道我们朱家的婚姻大事也要由您老来决定吗？秦老爷，我赞同秦老爷子。我赞同秦老爷子。真真，你什么意思？我赞同秦老爷子的观点，同时也赞同这位先生和显少。刚刚我哥哥不过是因为爱财，所以才一时心急，坏了秦老爷子的规矩，还请秦老爷子见谅。我作为金九集团的 CEO， 绝对不会允许这种坏了规矩的情况发生。那就好。今天这个舞会虽然我们来晚了些，但好在看到了助兴节目，很有趣。如果朗小姐喜欢，我可以叫人继续砸呀。你们不要再砸了，我的珍珠项链。真好看，这是华国千年一遇的稀世珍宝。千雪妹妹，你看这华国百年一遇的宝贝不是更多吗？这太贵重了，朗小姐。我们家也有珠宝生意，但店里的鲜货也没有这串项链的成色好啊。我们家也有珠宝生意，但店里的鲜货也没有这串项链的成色好啊。你们杨家收购珠宝是为了做生意，而我是为了自己收藏，所以难免会更费心一些。你们杨家想要拥有这样的宝贝并不难，我只是借花献佛罢了。朗小姐太会讲话了。朗小姐眼光独到，懂得买到好珠宝。我喜欢收藏珠宝，是因为能够带在身上，时刻的提醒自己，这华国的宝贝到底有多好，华国的一切到底有多好，一定要握在自己的手里。好，朗小姐，你看你来参加舞会，这会场也被砸了，你还送了这么贵重的礼。这样吧，我们杨氏集团也在不远，朗小姐和朗公子跟我到那边继续开派对。哎，杨千雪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你想把我未婚夫拐到你那里去啊？你这话说的也太难听了吧！你做都做出来了，你还怕我讲的难听？谁抢你未婚夫了？我还真是没发现，你居然是个绿茶呀！一条几百万的项链而已，你们杨家缺那几百万？红颜，你不要那么大的火气。刚才朗小姐说了，她送这个项链呀，是借花献佛，顺水人情而已。就是，我们杨家少不得几倍的还回去。
只是不想辜负朗小姐的美意罢了。你还说几倍的还回去？我看你啊，就是想当着我的面勾引我未婚夫。你血口喷人！红颜，你怎么可以这样伤人呢？你和千雪是从小一起玩到大的姐妹呀！哼，防火防盗防闺蜜，谁知道她安的什么好心？防火防盗防闺蜜，谁知道她安的什么好心？千雪，红颜说的也没有错，你为了不嫁给那个废物保安，是要嫁给我哥，是吗？我倒是说了，话音未落，当着我秦家就和金九集团的少爷小姐眉来眼去，当着我哥的面，你让我们秦家怎么想？就是呀，他就是想当着你的未婚夫勾引我的未婚夫。朱小姐，我父亲确实考虑过和朱家联姻，但是好像从来没有给你朱家下过聘礼，所以我还不能算你的未婚夫。现在下也不晚，就把这个事情定下来。不好意思，我对朱小姐没有兴趣。明明是你金九集团先放出口风，你现在当众否认，你是不是存心让我难堪啊？父亲，为什么放弃和朱家联姻？朱红颜是独女，几千亿的家产将来全部归了我东瀛。目光短浅，毫无长进，连这都看不出来。看来让春子做集团的 CEO 是完全正确的。父亲教训的是，义父安排的对，拿捏秦家才是关键，一个朱家算什么？到时候这4豪门可都是我们的。庆祝吧，狂欢吧！不好意思，我对朱小姐没有兴趣。郎子野，你到底什么意思啊？我的意思很简单，我已经心有所属，我要娶的人是秦氏集团的千金秦淼淼。你说什么？来人，把我的聘礼拿上来。金砖10万两，钻石500克拉，夜明珠1000颗，现金支票100亿。哎呦，这聘礼可不比隆裕太子给我们家的聘礼少多少。谁说隆裕太子的聘礼就是你家的啦？朱太太，你就照顾好你们朱家和金九集团的婚事吧。淼淼，恭喜你啊！你现在是郎子野的未婚妻了。是啊，淼淼，你将来就是金九集团的少奶奶了。千雪，你也不差啊，你嫁给我哥，也是我秦家集团的少奶奶了。还是我们淼淼会说话。姐姐，恭喜你！你这个私生女，当然只配说恭喜了。不行，我女儿怎么可能嫁给一个废物保安？可是咱们4豪门在几十年前和隆裕定下的契约，可不能反悔的呀。有什么不能反悔的？我们定的可是隆裕太子的契约，可不是跟什么保安定契约呀！住嘴！你有什么资格说我们少主？反正我们家千雪已经是秦家少奶奶了，淼淼是金九集团的少奶奶，其他的事儿我们可不管了。我不同意，我也不同意，我不同意，我也不同意。爷爷、哥，你们不同意什么？我不同意娶这个杨千雪。我刚才接受郎小姐的珍珠项链，并不是像他们所说的那样，我没有和郎公子交换什么信物，你别听风就是雨。我不同意淼淼嫁给金九集团。爷爷，您说什么？金九集团虽然不及我们4豪门，但是以1敌2还是可以的，单凭实力说不定强过我们秦家。那我也不同意。爷爷，你是不是老糊涂了？秦老爷子，你可是对聘礼有什么不满意的地方？我们金九集团愿意满足秦家的所有要求。郎小姐，不好意思，不是什么聘礼不聘礼的问题，是我不能同意。秦老爷子，我们郎家可是很有诚意的。秦老爷子，可否告诉我原因？就是这位先生，在下钟凤敖，
郎小姐，我们四豪门几十年前就和龙玉定下了契约，才有了今天的富贵。现在东方敖先生拿了契约和信物前来，我们四家一定要履行这个契约。在东方敖先生没有选出他的妻子之前，我是不会同意这个淼淼嫁给任何人的。这个人到底是什么来头？秦老爷子，刚刚这位东方敖先生动手砸了你们秦家的舞会，这么看来，他并不满意你们秦家啊。就是，哪有女婿砸了自己老婆娘家的道理？没错，要这么一个废物女婿，那可有的受了。不但没本事，脾气还大得很呢。不说包庇老婆的娘家，竟然还敢砸，要他什么用？既然不满意你们秦家，那秦家又何必非要上赶着去履行那个不知真假的契约呢？爷爷，又让秦家再丢掉。姐姐，你不要误会东方啊，他刚才也说了，砸掉的东西他会双倍赔偿的。他上嘴皮对下嘴皮，他能赔偿什么？一个废物保安，拿什么补偿？就是，我那一条珍珠项链500万，双倍赔偿可就是1000万呢。他一个当保安的，说不定梦里都没有见过那么多钱。姐姐，他既然能用天甲挖来东瀛的翘楚，说不定还是很有本事的。秦妍妍，你这么替他说话是什么意思？你是不是巴不得我嫁给这个保安？道歉。你让我向谁道歉？给这位秦妍妍小姐道歉。你让我向这个私生女道歉？你让我向这个私生女道歉？我给你双倍的赔偿，但是你要给秦妍妍小姐道歉。别说双倍赔偿，你就是单价照赔，我就向她道歉。 5倍，下跪道歉。如果你拿不出来，你就得向我跪地磕头，并且取消对四大家族的所有婚约，从我们四大家族的地盘辞职滚蛋。东方敖先生，你不用为了我逞强，还是保住现在的工作比较要紧。就是，先保住饭碗再说吧，装什么有钱人？你不打这个赌也行，你取消和我们四大家族的所有婚约，并且赔偿这里所有的损失，我们秦家愿意让你继续做这个保安的工作，养家糊口。 东方敖先生，我不需要道歉，我可以忍。你不需要为了我跟他们打赌，你快走，不用管我。看来他是真的为了我担心。怎么样？你赌还是不赌？难道你现在还以为我只是一个保安吗？真是瞎了你的狗眼！真是嘴硬啊！拿出5倍的赔偿，我就道歉；拿不出来，给我滚！东方敖先生，你快走，不用管我。我赌。 真是越是穷人，还越敢吹牛啊！因为除了吹牛，他们什么也不会啊。秦老爷子一辈子眼光独到，这次啊，可真是看走了眼。找这么一个废物做孙女婿，恐怕家产都要给骗了去。拿串木头珠子当聘礼，就想去骗人家豪门家的女儿，真是自不量力。我要是有这样的女婿，这脸面都给丢尽了。拿出来吧。 5倍的赔偿，拿出来吧！5倍的赔偿，让他们进来，都进来吧。荣誉使者，真的是荣誉使者，可是荣誉使者只给荣誉领主办事儿啊。难道他真的是？谁知道是不是现在临时演？ 荣誉使者不容冒犯，违者必诛。打开。这里面有1个亿的现金，5000万赔给杨小姐的项链，还有5000万赔给朱小姐的包，这下可不止5倍的赔偿了吧？ 可以可以，我相信杨小姐和朱小姐都没有意见。没意见，我没意见，我没意见。那我们家的损失呢？
东方啊，你什么意思？你这个盲目追崇东瀛文化的人办这个樱花节，这个数目应该够10倍了吧？我看你就是没钱，你还在这强词夺理，你个穷鬼，给我滚！秦老爷子，就是因为你教育不当，培养出了这样的一个追崇东瀛文化的人，我替您管教一下，您没意见？该打。爷爷，你为什么总是向着这个外人？现在你该下跪，给秦妍妍道歉了。现在你应该下跪给秦妍妍道歉了。你休想我道歉！你就拿着这1块钱在这招摇撞骗，告诉你一个穷酸鬼，根本不可能。我说过了，你的樱花节就值这个价。你没钱就是没钱，你在这装什么装？打开，这些都是上古的宝贝，刚才没有来得及拿出来，这就是我送给4号门的聘礼。朱太太，你这女婿其实也蛮不错的嘛。别乱说，有女儿就是好啊！你看我们4号门这一天晚上收到了3份这么贵重的聘礼。是啊，这女儿啊，算是生对了。可是你们的女婿不是金九集团的公子，就是龙玉太子。这东方敖虽然有龙玉保他，但不知道是不是只保一时，完成契约之后还不知道怎么样呢。朱太太，你想的也太长远了，享受当下啊！那你们把女儿嫁给东方敖好了。我还是当秦氏集团的少奶奶。我也要当龙玉领主夫人，我不要嫁给东方敖。秦淼淼，你现在可否知道我有赔偿的能力？你这个樱花节就值这个价，东瀛就如此的下贱。你这个樱花节就值这个价，东瀛就如此的下贱。秦淼淼，现在该跪下给秦妍妍道歉。东方敖，你别欺人太甚！我告诉你，我是不会给这个私生女道歉的。算了，我真的不要什么道歉。什么叫做给我道歉？他根本就没有给我5倍的赔偿。我说了，你的樱花节就值1块钱。他原本在我的眼里一文不值。东方先生，这话也太有侮辱性了吧？侮辱东瀛有什么不妥？可是东方敖说的没错，我觉得这个樱花节的化妆舞会本就是对我们华国的侮辱，一文不值。真的？你为什么这么说？哥，我要弄清楚这个东方敖什么来头。为什么要在意这个人？只是个报案而已。但是他竟然和龙玉有关。他们居然用9局1派的读心术。9局1派？难道他们是东瀛人？还不确定，不要草率。可是少主，你找的就是来自东瀛的9局1派的阴谋。先静观其变。是。东瀛就如此的下贱。东方敖说的没错，东瀛下贱。这个樱花节的化妆舞会也本不该举办才对。我和我哥虽然来晚了些，但还是按照约定穿了东瀛的衣服而来。现在想想，十分的懊悔。我也是老糊涂了，原来觉得是小孩子们高兴了玩一玩的，没想到弄得这么隆重。我也是欠考虑了，多亏东方敖砸了樱花节，这一砸倒把我给砸清醒了。秦老爷子这么一说，我也清醒了。这个女人唱的是哪出？这是在表态，和东瀛划清界限。这么看，她不是东瀛人。可能不是，但也可能是他希望你觉得他不是。怎么办？还是先静观其变。郎小姐，小心中了。郎小姐，小心中了。我多希望给我披上衣服的人不是你。哦，那你希望是谁？
难道你喜欢这个穷酸？春子，你在干什么？我要接近这个东方傲，把他的路数摸清楚。接近就接近，干嘛撩拨那个秦显？因为好玩。好玩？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玩？逗你呢！我是要挑拨东方傲和秦显的关系，他们俩都厌恶东瀛，万一结盟就不好了。还是你想的周到。显少，你误会了，我没有喜欢谁，我只是希望东方先生能够看在我不顾女人的尊严，也要脱掉东瀛衣服的决心，原谅我。原谅你？原谅我的无知，竟然配合参加这种化妆舞会。谈不上什么原谅，我不原谅的只有一种，那就是东瀛。我想郎小姐应该不是。我不原谅的只有一种，那就是东瀛。我想郎小姐应该不是。东方先生，你在说笑吧？没什么玩笑。我想郎小姐不是东瀛。我怎么可能会是东瀛人呢？我证明郎小姐确实跟东瀛没有什么关系。我做生意之前都会查对方人或者资金跟东瀛人有没有任何的关系。金九集团我是查过的。我爷爷从来不会让东瀛人赚到一分一毫的。万一他们藏得深呢？既然邢老爷子都这么说了，我信。这个东方傲大大的狡猾，幸好秦之汉出来证明。这个老家伙还是有点用处。接下来要小心应对。糟了，好像附近有比我们还要高的高手。是自己人吗？不知道。郎小姐，不会着凉了吧？千雪，你的未婚夫好像特别关心别的女人。对呀，千雪，你看这还没结婚呢，还当着你的面就这样，这以后要是结了婚啊，背地里还不知道怎么样呢。千雪，你的未婚夫好像特别关心别的女人。显少，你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你当着我的面就和别的女人拉拉扯扯的。首先，我没有和别的女人拉拉扯扯，这还不叫拉拉扯扯，衣服都快披在别的女人身上了。其次，我即便和别的女人拉拉扯扯，和你也没有关系吧，杨千雪？你不会又要说我们的婚约吧？我刚才说了，我不同意。我秦显的女人怎么可能是你这个样子？好，那你喜欢我什么样？杏子，我找别的女人，你有意见吗？先生，我没有意见，你想要多少女人都可以。哼，听到了吧？这么听话的东瀛狗，也只是我的一条京巴狗而已。你想让我也听话？光听话可不够，你还得像朗小姐这样温柔漂亮。秦显，你显少，我可不温柔啊。我是不会看错的。朗小姐虽然表面上是金九集团的 CEO， 一副女霸总的样子，其实私底下是很温柔的。我是不会看错的。朗小姐虽然表面上一副女霸总的样子，其实私底下是很温柔的。显少猜的没错，我私底下确实和表面不太一样。9局一败，各组组长都已到齐。既然都到齐了，那就赶紧上来吧。显少果然非同一般啊，竟然能看到我温柔的那一面。呵呵，改天我一定登门拜访。不知道东方先生
是否也愿意到府邸一去呢？你也要邀请他？当然。他一个废物保安，凭什么？我非常希望能够和东方先生深入的聊一聊。我非常希望能够和东方先生深入的聊一聊。有什么好聊？上聊天文，下聊地理，不聊怎么能相互了解呢？我也去。你？我想听听东方老师怎么聊的，想了解一下。秦妍妍，你这个私生女贱不贱呀？人家有说要邀请你吗？我顾不了那么多了。这个郎小姐今天是怎么回事？平时一副女强人的样子，今天竟然连一个保安都要勾引那么几下。八成是看他哥哥要娶媳妇，他也惦记自己的终身大事了吧？这再怎么说吧，毕竟也是个女人，再要强啊，也得找个男人嫁。别说郎小姐了，淼淼啊，你家那个私生女怎么又开始突然犯贱，非要去什么郎家呀？八成啊，是看她姐姐去了金九集团，她也想趁机去金九集团占点便宜。这个私生女休想占便宜！这个私生女休想占便宜！又是你这个穷鬼啊！本小姐的手也是你能转的，给我放开！你之前打的那一巴掌还没有道歉，现在还想打？他本就是下贱，该打。人是不分高低贵贱。哎呦，现在两个人是开始坦克了是吧？秦妍妍，我告诉你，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的心思。这个小保安不就是拿出点值钱的东西吗？你就开始心动了？我没有，我不是。你是没有见过什么好东西吧？几块金子，几件古董，你就真以为他是有钱人啊？真是贱人，黑贱货！姐姐，你没事吧？滚开，个绿茶婊！这位先生，适可而止。秦淼淼现在是我的未婚妻，已经算一只脚进入我郎家。你若再伤她，就是不给我面子。今天我只保护秦妍妍，至于有没有伤到你的面子，我不是很在意。这是保安和私生女对上眼了吗？嫡女儿嫁给金九集团做少奶奶，私生女嫁给保安，这倒挺合适的呀。那现在就是俩孙女婿之间的恩怨了。那现在就是俩孙女婿之间的恩怨了。东方傲，我未婚夫不会放过你的。哼，那你让他试试。东方傲，你现在赶紧向我未婚妻道歉。我怎么记得是你的未婚妻欠秦妍妍一个道歉？我刚才已经让她跪，还欠一个道歉了。秦妍妍，你给我等着，我不会道歉的。郎公子，你给我收拾你的废物！你怎么确定这个废物不是你的未婚夫呢？你一个小保安想跟豪门公子对抗，也真是不自量力。人是不分高低贵贱。不分。你要是有两个女儿，一个嫁给了豪门，一个嫁给了废物，你喜欢哪个女婿呀？东方傲，你就是那个废物。赶紧向我未婚妻道歉！我要是不道歉，我已经给过你机会，我要是出手，你小命难保。哥，你在干什么？别冲动。放心，你不是想试探这个东方傲的虚实，这不正好是个时机？哥，停手！哥，停手！不要轻举妄动。我说过，我感应到周围有比我们还要厉害的高人。总不让我轻举妄动。你想找高人，你想试试东方傲到底什么来头？不去试，怎么知道？是谁打断了我的读心术？没事吧？
狼先生还要继续吗？我要跟你拼了！哥，四爷，你没事吧？这伤看着凶险，其实只是轻伤。那你要感谢我们少主手下留情。东方敖，你到底是什么人？进来的时候我已经说得很清楚了，我是持有龙玉信约的人，我是来四号门找老婆的。东方敖，你到底是什么人？你到底是什么人？进来的时候我已经说得很清楚了，我是持有龙玉信约的人，我是来四号门找老婆的。这个保安要是个正经人家倒还好，可偏偏来历不明，装神弄鬼的，谁敢把女儿嫁给他呀？现在看呀，还有暴力倾向，将来谁要是嫁给他，丈母娘家还不得被他打遍了？就是，我们是不会同意的。我宁愿嫁给显少。嫁给我还宁愿？显少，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刚才是被那些保安吓坏了才那么说的。我保证会像那个东瀛女人一样听话。我是不会娶一个东瀛女人或者喜欢东瀛文化的人的，并且我喜欢郎小姐。你不娶东瀛女人，却要娶我？对，显少，你这是把我往契约婚姻的火坑里面推啊！那是你的事儿，跟我没关系。我嫁给朗公子。杨千雪，你疯了吧你？你敢跟我争？我可以嫁给龙玉太子。这你可说晚了，我早就说了，龙玉太子是我的，休想让我嫁给那废物。你想嫁给龙玉太子，却不想嫁给我。你想嫁给龙玉太子，却不想嫁给我。对，我只嫁龙玉太子，不可能嫁给你。有趣啊，有趣。这龙玉太子送来的聘礼一共是4份，又并未说是给我们4家谁的，凭什么就归你？对，秦淼淼算是主动退出，我们3个人必有一争。杨千雪，你刚刚都主动对秦家投怀送抱，像你这样水性杨花、人性可负，凭什么玷污龙玉领主大人？就是你最好主动退出。所以赵洛晴，现在就剩咱俩了是吗？朱红颜在东瀛的时候买包，就是你抢了我的心头好。这次我可不会再让着你了。我拿你当闺蜜，你居然记恨我？我早就看你不顺眼了。要不是咱们4号门在同一条船上，我才懒得搭理你。行，那今天咱俩就把账好好的算一算，赌点狠的，你敢不敢？赌什么？这赢了的嘛，就是1人之下、万人之上的龙玉领主夫人；这要是输了的嘛，就去嫁给那个小保安。怎么，你这就怕了？若晴，别陪他疯，万一输了，你就这么点魄力，还想当龙玉领主夫人？做梦去吧你！你就这么点魄力，还想当龙玉领主夫人？做梦去吧你！真是井底之蛙，有眼无珠。人间丑态，他们这样的我确实高攀不起。这可是你说的，你这是要放弃龙玉和4号门的契约婚姻了？秦老爷子，这个局势和这个局面已经很清楚，4号门的千金们态度也很明显，所以说这是要违背契约了，是吧？没有当年和龙玉的契约，就没有我们现在的4号门。这个契约一定要执行。谁拿了信物前来，就有资格在我4号门的女儿中选定妻子，不管来者是谁，是什么身份，什么地位。爷爷，哎呦，秦老爷子，您这老糊涂了吧？我就这么一个独生女儿啊，万万没有想到一串木头珠子就把我宝贝女儿给骗去了。没什么好商量的，如果你们再有半点拒绝，就给我滚出4号门，永远不许踏入北方地盘。还得是秦老爷子，如今4家族的首领，曾经边境的神将，几十年前的契约还是如约遵守，挺好。一日做边境神将，一生追随龙玉，这是我们4号门家主的信仰。可惜啊，就是子孙辈有点不太争气，教导无方，希望龙玉不要怪罪啊。
我们少主岂是这么小气之人？好，那就请带了信物的东方敖先生选定你想要的妻子吧。那就请带了信物的东方敖先生选定你想要的妻子吧。爷爷，我有未婚夫。在东方敖挑选好他的老婆之前，你们4个谁也不行嫁，这是契约。我不管，我就是要嫁给狼子野。那你就滚出秦家，永远不许踏入北方。秦妍妍今后就是我秦家的1千金了。爷爷，秦妍妍，你个私生女，在这坐收渔翁之利，看着我们几个被挑选，你倒好躲在这儿，是不是等我出事，你好当这个嫡长女啊？姐姐，我从来没有这样想，你不要冤枉我。我冤枉你？你好柔弱啊！你给我收起你钓绿茶的做派。这样吧，4家千金都先表个态吧，我再做决定，以免强人所难。我第一个表态，我不愿意当你的妻子，我要嫁给狼子野。我也不愿意嫁，我也不愿意，我也不愿意。你们3个就是未来龙域领主的夫人。这个虽然吧，龙域领主夫人是从我们3个中选，但是啊，必定得是我的。哦，为什么？那你看看他们，一个吧水性杨花，人性可夫，一个吧又懦弱胆气，见风使舵。我相信啊，龙域3太子无论如何也不会选这种女人来母仪天下吧？他们不配，你就配吗？他们不配，你就配吗？那我当然配了。我们朱家呀，是仅次于秦家的豪门，这几个人里面，又是我的容貌最为出众，而且我又是独生女，龙域不会担心外戚干政。好。所以啊，我可告诉你，我们都是龙域太子备选的女人，你啊就不要痴心妄想了。是吗？有趣，挺有趣。那这么说，你们4个就是没有一个愿意嫁了？你们这些败家儿孙，如果违背了契约，是要受到惩罚的。哎呦，秦爷爷，能有什么惩罚吗？那我们3个都是龙域太子备选的女人，将来不管谁被选上，都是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的龙域领主夫人，少不得帮衬咱们4豪门，能有什么惩罚吗？无知！爷爷，我愿意。你，姐姐，你总是说我有心机，想上位。现在我想告诉你，为了秦家，为了4豪门的安危，你们不愿意嫁的，我愿意。我倒是听得很感动呢。你真的愿意替我们背这个锅？我并不觉得这是什么祸事，我觉得东方敖很好，我是心甘情愿的。东方敖，不知道秦妍妍有没有资格呀？虽然我把嫡孙女和私生孙女是同样看待，但不知龙域是否介意呀？秦妍，你想好，如果你答应，那么4豪门和龙域的契约就加在你我2人身上。如果你答应，那么4豪门和龙域的契约就加在你我2人身上。东方敖，龙域加在我们身上的契约是什么？一旦契约加深，你我2人必须遵守一生一世一双人的约定，否则人神共愤。就算没有契约加深，我也是打算跟你一生一世一双人的。妍妍，你怎么了？好像戴上这个手串之后，以前经常犯的头痛病好多了。说明你的磁场天生就等待着龙域的幸福，命中注定是我的女人，天生就是龙域之主。好，秦老爷子，你看这事情不就圆满解决了吗？我有了龙域指定的孙女婿，真的是非常高兴啊！哎，淼淼啊，没想到你家养了10几年的私生女，现在反而成了咱们的救星。所以说嘛，废物也有废物的作用。
恭喜龙玉再添新主！恭喜龙玉再添新主！恭喜龙玉再添新主！爷爷，你要再多等我几天，你要去哪儿？我还有重要的事情要去做。好，你去吧。你相信我。我信。秦老爷子，等我选好了良辰吉日，就来迎娶妍妍。你放心，这几天我要好好照顾妍妍，让她风光出嫁。多谢，那我就先告辞了。好，东方，那你要快点回来娶我。放心，以后就由我为你遮风挡雨，你再也不是那个被人唾弃的私生女了。只要跟你在一起，无论是什么身份，我都愿意。把我打伤，就这么走了？还不赶紧送客呀！皆大欢喜，总算是松了一口气。忍耐，我总觉得这个人不简单。有什么不简单？应该和我们要找的东西有关。谈啥事？子野，你没事吧？你放心，我没事儿，我不会和那个废物一般见识。那就好。苗苗，你不用担心我。今天这个会上被那个废物一闹，十分扫兴。改天我郑重向秦老爷子说我们的婚事。苗苗，你不开心？不知道为什么，我总觉得事情没有这么简单。什么意思呀？事情太顺利了，秦妍妍代替我们嫁给了那个废物，我嫁给了金九集团，那三个又在争夺龙玉太子的聘礼，你不觉得一切都太顺利了？顺利反而不好吗？现在杨千雪、赵乐强，我们该算算我们三个的账了吧？算就算，反正龙玉太子的聘礼我是要定了。可是龙玉太子送来4份聘礼的时候，并没有说该怎么选妻子，这到底是什么规则？我看呐，就是比美嘛。那可不一定，这种事情啊，那是要讲感觉的，一见钟情。要我说呀，还是缘分最重要，天定的，谁都无法违抗。说来说去，到最后还不是不知道什么规则。我知道呀。我知道呀。你知道？那你不早点说？朱红颜，你快点告诉我们，龙玉太子选妻子的规则到底是什么？是啊，红颜，赶快告诉我们大家，这样我们大家知道了，心里也就踏实了呀。红颜，你快说呀！其实吧，这选妃的具体规则呢，我也不知道。但是有一个规则是亘古不变的，哪怕是龙玉太子也无法左右啊。是什么？就是如果所有的候选人都自己退出，只留下一个候选人，那么选妃的规则和主动权不就牢牢地掌握在咱们自己手里啦？是啊，侯爷说的没错。好啊，那我们自己制定淘汰规则，只剩一个人去接受龙玉太子的聘礼。明明刚才只有我自己，怎么你们现在都要和我抢龙玉太子妃的位置？那当然了，这可是至高无上的荣耀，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。反正我这次势在必得。哎，站住！你们这是干什么的？这是龙玉太子给我们4号门的聘礼，你们不能动。放下！你们都给我放下！我就说事情没有这么简单吧。龙玉太子突然收回聘礼，这是为什么？龙玉太子突然收回聘礼，这是为什么？没了，全都没了。秦家的嫡女嫁给了不属我们的金九集团，去做少奶奶了。连秦家的私生女也拿到了龙玉来的契约，凭什么呀？凭什么他们秦家总能全身而退啊？是啊，为什么总是我们3家跟在后面，到头来什么都得不到？会不会是因为秦家和龙玉的契约？胡说！
如果真是那么重要的契约，怎会派如此低贱的人拿来？龙玉太子的契约才是至关重要的呀！可是全被拿走了呀！我不甘心，是我的，我什么都没了。红颜，你不要吓我，红颜，你不要有事啊，红颜，我就是这么一个女儿啊，红颜，谁是你女儿？我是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的龙玉太子妃啊！红颜，看来没当上龙玉太子妃，对她的打击太大了。我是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的龙玉太子妃，尔等统统给我跪下！跪下！大胆！我是太子妃！大胆！我是太子妃！红颜呐，你别下马好吗？我的女儿呀！不遵守契约，罪当诛，你们几家都要当心。不遵守契约，罪当诛，你们几家都要当心。什么？我们也要受到惩罚吗？朱家唯一的继承人都疯了，我们又怎么能躲得过？亲，你快救救我们！我们当初定下契约之后，过了几十年的富贵生活，履行契约的时候，你们又不愿意，当然会受反噬。千雪，怎么办呢？快想想办法呀！妍妍，今天你做得很好，挽救了秦家。爷爷，这一切都是我心甘情愿的。你是真心喜欢东方敖？是的，爷爷，无论是什么身份，无论贫穷还是富贵，只要是他，我都愿意跟他在一起。好孩子，我看东方敖这年轻人气宇不凡。我不能有事儿，我们杨家不能有事儿啊！是啊，千雪，快想办法，想想办法呀！赵家不能有事儿，妈，我们该怎么办啊？给我，给你什么？你的手串。这是东方敖给我的信物，不能给你。如果要嫁给那个废物保安才能救我们杨家，那我也只能这样。你干什么？热情，快去抢！放开我！手串给我！把手串给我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救命啊！你们住手！我凭什么住手？你们秦家倒是安全了，我们杨家和赵家呢？今天这条手串，谁抢到算谁的。放手！你们两个够了啊！秦淼淼，你干什么护着这个私生女啊？就是淼淼，你平时不是最讨厌这个秦妍妍吗？今天护着她干什么？没错，她确实是低贱的私生女。那你让开，我是杨家的嫡女，还不如一个这么低贱的私生女吗？我们两个谁都比她更有资格拿到这个手串。秦淼淼，你干什么？你居然护着这个私生女！我护着的是我们秦家。秦淼淼，你们秦家已经占尽了便宜，你已经是金九集团的少奶奶了。而你哥哥也在追求金九集团的 CEO 郎小姐。你们秦家和金九集团的婚姻如虎添翼，难道还不能放过一条手串吗？你应该也听过“水满则溢，月满则亏”这句话。你们秦家不能把好事全都占尽了，做事留一线比较好。你们秦家不能把好事全都占尽，做事留一线比较好。你们也知道，这并不是一串普通的手串，这是龙月和四豪门的集团信物。那你刚才也看到周红颜了，我们杨家和赵家不能像朱家一样。你们秦家已经做到了没有违背和龙玉的契约，那为什么不能拿手串来救我们呢？就是秦老爷子，四豪门包括您在内的4位老家主，情同手足，从死人堆里爬出来的交情，难道置我们的生死于不顾吗？四豪门这几十年以来一直是以荣俱荣，以损俱损，没想到秦家的关键时候只顾着自己。我们可要考虑考虑，这四豪门的名号还要不要？就是，如果秦家在危急时刻不管我们，不救我们，那我们杨家也从此退出，我们赵家也退出。好一个退出！刚才东方敖当场要求咱们四豪门履行契约的时候，你们在哪里？你们朱家、杨家、赵家3家集体悔婚，想没想过四豪门的一荣俱荣，
一损俱损。若不是我们秦家挺身而出，若不是妍妍这丫头为咱们四豪门接受这手串，恐怕我们四豪门都要万劫不复了。你们看清楚，秦妍妍就是我们四豪门的恩人。你们已经看到了背弃契约的下场，还要来抢手串，居然还要威胁我们秦家，不给手串还要退出四豪门。居然还要威胁我们秦家，不给手串还要退出四豪门。刚才悔婚是我们杨家眼拙了，但是在这个危急时刻，你们秦家作为四豪门的首领，总不能见死不救吧？是啊，朱家的独生女都已经疯了，要是杨家和赵家再有什么事，即使秦家自保，但是没有了四豪门，那将来我们还有什么立足之地呀？秦氏集团之所以可以在北部号称龙头老大，那是因为背靠我们赵家、朱家和杨家，区区一个秦家算得了什么？你不要以为秦氏集团和金九集团联姻了，利益捆绑了。金九集团和秦氏集团有那么几十年的过命交情吗？你们一直在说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，但还有一句老话叫做天下大事，分久必合，合久必分。你们四豪门能聚在一起，也能分开。我们金九集团和秦氏集团交情虽浅，但联姻共赢。淼淼啊，你放心，我们金九集团定将倾尽全力帮助秦家。子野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你们秦家不管我们杨家和赵家了？不是我们放弃你们两家，是龙玉契约，天命不可违。还和他们说这么多干什么？你把手串给我！但是给我看我。别抢了，别抢了，你们都放手，不要抢了。秦老爷子，你现在已经不是我们首领了，你说的话不好使了。把手串给我！救命！手串可以给你们。手串可以给你们，算你识相，赶紧给我！给我！秦妍妍，你想害死我们秦家吗？手串不能给他们，手串可以给。你个私生女，你想干什么？这手串拿来容易，但你们能戴得上这手串吗？你这话什么意思？你在高贵什么？你们秦家就算再有钱，你也不过是一个低贱的私生女罢了。而我是杨家的嫡女，比你尊贵。这手串是四豪门和龙玉的契约信物，拿信物而来的是东方敖。这手串是东方敖亲自为我戴上的。哼，谁戴上的有什么重要？重要的是，东方敖在给我戴上这个手串的时候，龙玉家在我们身上的契约就已经形成了。秦妍，你想好，如果你答应，那么四豪门和龙玉的契约就加在你我二人身上。龙玉加在我们身上的契约是什么？一旦契约加深，你我二人必须遵守一生一世一双人的约定，否则人神共愤。我们有一生一世一双人的契约，否则天诛地灭。没有这个契约，你们拿着手串又有什么用的？少主，你把新夫人丢在一边，是要处理什么要紧的事？你知道我为什么不着急回去继承龙玉领主吗？属下不知。东瀛有专修邪术的九居一派，想破我华国的龙脉。什么？那少主，你也赶紧回龙玉继承领主之位，好率众将领守护龙脉呀！东瀛九居一派就那点实力，想破我华国的龙玉龙脉是不可能的事情。那他们想干什么？阴的不来，我们就来阴的。这九居一派就是以阴招出名的。什么阴招？他们用邪术修炼成了一座石塔，都是用我华国的风水宝地的石精气。石精？没错，风水宝地之所以叫风水宝地，是因为他们的地下有一个千年修成的石精。原来如此，按东瀛人用石精砌塔，再加持邪术，就可以让我华国的龙脉元气大伤。元气大伤，轻则灾难无限，重则影响国运。那东瀛人光明正大的不行，就来阴的呀。如今他们集齐了8块石精，修炼成了8魂，就差最后一个泰山石
就能修炼成最阴毒的九魂塔，到时候就算集齐所有的战神之力，都没有办法保护卢曼。修炼成了8魂，就差最后一个泰山石，就能修炼成最阴毒的九魂塔，到时候就算集齐所有的战神之力，都没有办法保护卢曼。天天佑我派，天天佑东营，击他！少主，那咱们应该怎么办？找到8魂塔，破了他们的邪术。最重要的，难道不是先他们一步找泰山石吗？泰山石在我这里，真的，那真是天佑华国鲁曼。没有泰山石，他们就修炼不成九魂塔，所以我才有心情去找4豪门，看看他们的真面目。没想到他们豪门世风日下。幸亏还有秦燕小姐那样感情真挚的人，恭喜少主找到意中人。我拿着信物去4豪门，就是看看他们有没有契约精神。遇到妍妍是意外之喜，其实我真正的目的是找出隐藏在他们后面的内奸。内奸？你想想，就凭东瀛小国9局1派那点本事，怎么可能这么快集齐8个世界？其中一定有内。确实8魂塔成的太快了，所以我不得不放弃继承龙玉领主之位，来执行这次秘密任务。少主，我们是要去东营找8魂塔吗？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，8魂塔就在华国的一个秘密之处。在哪儿？出来吧。谁？快快现身！当心我伤及无辜。参见少主。不是我说你们几个是不是阴魂不散啊？少主，又被你给发现了。不过这次可以表扬，还能这么快的找到我。少主，你出走龙域的时候说去看看4豪门的千金哪个长得好看，到底哪个长得好看？当然是秦家的秦妍妍了。少主已经选了她做少主夫人了。好，恭喜少主！可是秦妍妍小姐还不知道少主的身份，还认为少主只是个保安。哎呀，还是少主会玩。行了，你们几个别跟我了，赶紧回龙域去。等我这个重要的事情办完了，我就回龙域继承龙域领主之位。少主，我们刚刚听到您出来是执行秘密任务了，所以我们要留下来辅佐少主，找到8魂塔，砸了8魂塔，揪出内奸，灭9局1派。少主，8魂塔有什么线索吗？这次去4豪门，倒是验证了我一个猜测。什么猜测？8魂塔9局1派跟金九集团脱不了干系。金九集团，狼子野和狼春子兄妹。狼氏兄妹非常可疑。少主是怀疑金九集团和东瀛人有瓜葛？不但有瓜葛，我怀疑他们2个可能就是东瀛。我记得秦老爷子说过，秦氏集团从来不和任何东瀛企业有业务往来，有东瀛的资本，甚至是雇佣东瀛的员工都不行。金九集团和4豪门合作前，秦氏集团肯定查过，可是也没什么问题啊。东瀛人非常擅长隐藏，可能几10年前就开始布局了，非常难猜测。那少主是如何看破狼氏兄妹是东瀛人的？我记得狼春子她……东方敖说的没错，东瀛下贱。这个樱花节的化妆舞会也本不该举办才对。我和我哥虽然来晚了些，但还是按照约定穿了东瀛的衣服而来。现在想想，十分的懊悔。狼春子怒斥东瀛，还称赞少主砸樱花节的举动，甚至脱了东瀛的衣服，不惜衣不蔽体，不顾颜面。哼，都是苦肉计，蒙蔽旁观者，撇清自己。
少主说的是。更何况狼师兄妹会九居派的读心术，他们会一拧教人。看来确实和九居一派脱不了干系。这狼氏兄妹看上去狼子野为长兄，但是大局决定决策都是狼春子这个女人。金九集团这些年发展迅速，虽然比不上四豪门，但是单打独斗倒也不输秦家。这更能说明狼春子这个女人不简单。如果金九集团真的是隐藏的东岩资本，而且布局了几十年，那他们得赚去了华国多少血汗钱？这才让我更加心痛的。我们华国像朱红颜、杨千雪这样崇尚东瀛文化的人不在少数，这让我们华国损失更加惨重。少主，到我们龙域战神出手的时候了，我们分头行动。请少主吩咐。叶林，你去查清楚，从金九集团成立的那一天，所有的资料，越细越好。10个小时内我要全部结果。是。你们4个跟我去一趟金九集团，会会那个狼春子。是。东方傲的真实身份查清楚了吗？动用了所有人脉都没有查到，根本没有这个人的任何记录。哼，能有这种能耐掩盖身份的人不多呀。义父，东方敖会不会就是你说的镇守龙脉的战神？恐怕不止一次。还要更厉害？你不是说在秦氏集团的舞会上，有一个比你还厉害的人在场吗？确实，读心术在我和哥哥之上，并且还破了我们的读心术。这个东方敖大大的狡猾，接下来要小心应对。糟了，好像附近有比我们还要高的高手。是自己人吗？不知道。破解之法，就目前而言，我们九居一派所有的人都加起来也办不到。这个东方敖真是越来越神秘了。他还打伤了我，这个仇我一定要报。他还打伤了我，这个仇我一定要报。报仇？先看看你的本事再说吧。泰山石找到了吗？已经有眉目了。找了这么久，就只是有点眉目了？说起来，最大的障碍还是东方敖。他在保护泰山石，所以感觉十分棘手。又到了月圆之夜，需要祭奠八红塔了。祭塔！天佑我们，天佑东瀛，天佑我们，天佑东瀛。好了。义父辛苦了，春子，这九红塔的事儿就全靠你了。请义父放心，一定尽快找到泰山石。是。我可以说得更明白一点，这八红塔迟迟练不成九红塔，每到月圆之时，我们就得用女人的血来祭炼呐。10几个人怕什么？春子，如果再找不到泰山石，我可要用你的血来献祭了。
什么？义父，你要拿我献祭八红塔？我们九居一派纪律严明，为了斩断华国的龙脉，不惜任何成本和代价。怪不得我。父亲，你闭嘴！父亲，春子怎么能和那些女人一样？我是九居一派的统领，春子是我的义女。凡是和我门派有关联的女人，用她们献祭，效果会更好。春子，这话说的够明白了吧？一定尽快找到太山石。春子，我帮你擦吧。我的腿好不好看？好看。那我的脸呢？非常美。这么好看的腿，这么好看的脸，却马上要被献祭了。春子，如果再找不到泰山石，我可要用你的血来献祭了。你说义父他是怎么想？春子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不会让你被父亲献祭给八红塔的。那你还不快去行动啊！混蛋！春子，你说什么我都愿意为你做。泰山石一定就在东方鳌手，你去把东方鳌给我弄到金九集团来。东方鳌，他武功那么高，我怎么把他弄来？你简直是太笨了！你要是个女人，义父早就把你给献祭了。你简直是太笨了！你要是个女人，义父早就把你给献祭了。那你给我出个主意。这么简单的问题你都想不到？我脑子不太好使，要不然父亲怎么会让你做金九集团的 CEO 呢？动动你的脑子想一想，东方鳌最在意的人是谁？秦妍妍。看来你还没傻透。可是东方鳌走的时候特意嘱咐了秦老爷子，他们会把秦妍妍保护得很周到。哥，这秦淼淼她不是你的未婚妻吗？秦淼淼不是秦妍妍的姐姐吗？我明白了，我去找秦淼淼，她一定有办法找得到秦妍妍。你说什么？秦妍妍被抓走了？是的。你们是怎么看的人？怎么保护的？自从东方先生您交代过之后，我们秦老爷把我们秦家几乎所有人都派了保护妍妍小姐，没想到还是被谁抓走的？这……快说，被谁抓走的？我明白了，是秦淼淼。我们也不敢违抗大小姐啊。果然是他。到底怎么回事？这……姐姐，你为什么要抓我？难道你置秦家的安危于不顾了吗？你为什么总是觉得我要害你啊？我这是要带你去金九集团玩呢。你骗人，我不去。那你就不要怪我给你来硬的了。等我未婚夫回来，他一定不会放过你的。等那个废物回来啊，你早就凉透了。救命！救命！这个地方怎么似曾相识呢？哦，当年你那个下贱的妈，也是在这苦苦哀求我妈的。这孩子你说是我老公的，他就是了，真的。我那天刚和东云的外企签了份大合同，一时高兴喝多了酒而已。那么多人，谁知道是不是东营人的？我不是来要名分的，我可以永远消失，但孩子是无辜的。好呀，那你永远消失，我可以让你女儿进秦家的门。真的？当然是真的。你女儿不知道姓张姓王，我就当个奴隶养着。
反正我儿子多的是，以后总有用处的。住嘴！不许那样说我妈妈！住嘴！不许那样说我妈妈！怎么偷人家老公还生了孩子，赖在人家家门口的女人，你不觉得下贱吗？你住嘴！我不要听。你们俩母女真是报应啊！贱人自有天收，给我带走！放开！秦苗苗，等东方敖回来，他一定不会放过你的。东方敖，他自身都难保了，他怎么了？真是一往情深啊！你这想男人的下贱样子，真让我感觉到恶心。求求你告诉我，他到底怎么了？他是不是出事了？好，我这就告诉你，你只不过是我们诱捕东方敖的一个诱饵，有你在，就不怕他不就范。什么？放开！救命！放开！他不放手的话，把他手给我掰折了！啊！秦苗苗的眼里冒着红光，是傀儡术，九局一派的邪术。秦淼淼确实提到了去金九集团。对，我能保护龙脉，保护百姓，难道就保护不了自己的女人吗？请上文文路。召唤龙玉，踏平金九集团。是。在列龙玉三太子，请三太子早登领主之位。今日我东方敖继承龙玉领主，见过龙玉领主。兄弟们，跟我去踏平金九集团。是。龙玉领主，你干什么？你走开！秦妍妍，你长得比你姐姐好看多了，可惜啊，是个私生女，要不然我在秦氏集团的舞会上一定向你求婚。狼子野，你混蛋！都这样了，还跟我装千金大小姐？狼子野，你不是人！哥，你怎么能这么粗鲁，一点都不懂得怜香惜玉？王小姐，求求你，你劝劝你哥吧。秦妍妍，你要是不反抗，我哥哥他肯定就不会这么粗鲁了呀。我未婚夫会来救我的，他不会放过你们的。哼，我还怕他不来呢。我这有几百号人等着呢，我倒要看看他怎么不放过我。东方敖打伤我的仇我还没报，今天我就让他看看我的厉害。他不会怕你们的，他一定不会放过你们的。他不会怕你们的，他一定不会放过你们的。狼子野，你看在我们有婚缘份上，你放过我吧。婚约？你记得你哥哥秦显踩在脚下的那个东瀛女人？你在我眼里就是那种货色。狼子野，你不是人！敢骂老子？你混蛋！狼子野，别打了！哎呀，我这个人平时最看不惯人和女人了，所以我还是不看了。求求你别再打我姐姐了！
小姐，毛巾。行，出去吧。小姐，你需要插背吗？不需要，出去。小姐，打了进激素之后会很难受的，你会需要我的。需要谁也不会需要你，滚！是。早晚办了你。我真的受不了！张小姐，求求你放过我姐姐！你把她当姐姐，她有拿你当过妹妹？我拿她当姐姐就够了。你是忘记你怎么来的这儿？怎么手上的伤好了？我知道她是中了你们的邪术，不然她就是恨我，也不会拿秦家的安危当儿戏。还真是姐妹情深啊！如果你考虑把自己献祭给我，我考虑放她走。爷爷，还是先考虑自己的难受。怎么想啊？放了她，我留下。爷爷，我对你这么好，不救我。血浓于水。滚！告诉东风，帮我报仇。爷爷，我不会留下的。你快走，不然我们都得死在这里。走了还有希望。妹妹，快走啊！走！滚！哎呀，我都感动了。要是秦淼淼不走，留下来陪你，我就更加感动。可惜你们华国人啊，没有这样的勇气。与世东瀛人。事到如今，我也没有什么可以。等我找到我想要的东西，你们都得死。小子，敢来金九集团撒野！我们是来找狼师兄妹的，识相的都让开。哈哈，口气不小，就凭你们几个！再说一遍，让开！我们别的没有，就是人多。我看你们双拳能抵挡几手？就是傀儡术，他们中了傀儡术，短时间内武力值会大大提升，都相信你。放心，少主，兄弟们早就迫不及待了。呀！淼淼，你妹妹呢？秦淼淼，你醒醒，醒醒！淼淼，你醒醒，醒醒！风，爷爷被他们抓在了里边，你快去救他。东方先生果然有情有义，明知道很危险，却还是来了。有勇有谋，我的人还没有打败你。我确实有情有义，有勇有谋，但是有一点你说错了，我并不觉得来有什么威胁，还不够资格。东方先生还是嘴硬，你的未婚妻还在我手上，还不放下姿态，态度好一点。当自己找死，别放了！别过来啊！你再往前走一步，我就把他丢下去。这里可是很高的。东风，你别管我。哥，我不是说过了吗？不要那么粗鲁。果然是人靠衣装啊！这东方先生脱掉保安的衣服，换上这么一身戎装，突然就变帅了呢。你这种有眼无珠的，才只会看衣服。
不看衣服看什么呢？东方先生，不看衣服，我还能看你哪儿呢？郎小姐，请自重。我是一个生意人，我们来做笔交易吧。我看中你了，只要你肯当着秦妍妍的面和我亲热一次，我就放了秦妍妍。东方先生，以我的身材和样貌，并不辱没你吧？东方，你不要答应他，你别管我，快走！郎小姐，你的脸蛋儿，你的身材，非常符合我的胃口。东方，你干什么？你敢！好看，刺激。天涯，你也给我看着。东方，我们可是有契约的。你给我手串的时候说一生一世一双人，若是要违背，可是要天诛地灭的。你这么快就要背弃诺言了吗？闭嘴！你要看。东方，我恨你，我恨你！东方，我恨你，我恨你！没想到龙玉领主平时看上去一本正经的，没想到玩的竟然这么……东方，你居然违背了我们的契约！契约？你给我手串的时候，契约就已经加在了我们的身上，你会被天诛地灭的。什么年代了？你经过发个誓能把人怎么样啊？你知不知道他们是你最讨厌的东瀛人？原来你都知道了。我们也知道了东方敖的真实身份。什么？他是龙玉领主。龙玉领主？连你都没想到吧？曾经一个受人欺负的私生女，如今摇身一变成了龙玉领主夫人。她是不是龙玉领主夫人还不一定。也是，就算是龙玉领主，还不是拜倒在我妹妹的石榴裙下，就连龙玉领主也过不了美人关了。东方，你身为龙玉领主，居然和一个东瀛女人……东瀛人又如何？我妹妹的身材样貌，神仙见了都迷糊，更何况一个龙玉领主。刚刚我还特意打了孕激素。小姐，哦，行，出去吧。小姐，你需要插背吗？不需要，出去。小姐，打了孕激素之后会很难受的，你会需要我的。需要谁也不会需要你，滚！是。早完蛋了你！孕激素，我现在的体质可是非常容易怀孕的。刚才又和龙玉领主有了肌肤之情。东方啊，你居然跟一个东瀛女……东瀛人又如何？我是看到你砸东瀛货、砸樱花节舞会时的三观和魄力才爱上你的，没想到男人也是善变。你不配当龙玉领主。很可惜，他就是龙玉领主。很快，我的妹妹就能怀上龙玉领主的孩子，在不久的将来就能成为你们龙玉领主夫人。到时候，你们龙玉领主的继承人流淌着我们东瀛人的血。这样的话，就算我没有找到泰山石，义父也不能再拿我去献祭。怀上龙玉领主的孩子，这分量可不亚于找到泰山石。
东方，你糊涂！妹妹，我这次是彻底服了你的头脑。更何况，我一定要找到泰山石。按照我妹妹的身材、样貌、头脑、手段、魄力，完全配当你们华国的荣誉领主夫人。好，东方，既然你做出这种事，荣誉领主夫人的位置我不稀罕。那你可以考虑一下做金九集团的少奶奶。你做梦！你跟东方敖啊，从夫妻变成了嫂子跟妹夫，也是亲戚，有什么不好吗？我再也不想见到东方。女人也是善变呀。东方，从现在开始，你我恩断义绝。东方敖，既然你已经选择了我，那就快把泰山石交给我吧。东方，你不会忘了自己的身份，还要出卖荣誉吧？男人就是用下半身思考。我管他用哪儿思考，我只要他身体好。我是不会把泰山石交给你的。你说什么？我说我是不会把泰山石交给东瀛人。东方敖，什么意思？我想你们兄妹两个是不是眼神不太好？东方敖，你到底是谁？要小心，这个东方敖有鬼。难道是他对你刚才的表现不满意吗？胡说！刚才你也在现场看着，我哪里表现不好吗？就是非常好，所以我才有点不明白，他为什么突然翻脸？你们想知道为什么？你能听见我们用意念交流，所以那天我们在会场遇见的高人就是他。他能听见我们用意念交流，那他早就知道我们是东瀛人啦。所以他早有防备嘛。那你为什么刚才还和我？所以说你们两个人眼神不太好嘛。怎么是你？怎么是你？小姐，一直都是我呀！我竟然被一个丑陋的佣人给……郎小姐，您孕激素效果这么好，这么快就怀孕？这是什么邪术？糟了，中了东方敖的障眼法。永久局一派也不过如此。东方，你用的是障眼法，我还以为……傻丫头，你还以为什么？我还以为你和他……我竟然跟一个丑陋的佣人，需要谁也不会需要你，滚！是。少晚班了你，小姐，没想到实现一个愿望这么简单。他能破我们的读心术，又能用障眼法蒙蔽我们。为什么华国的法术总是比我们东瀛厉害？因为我们华国的法术是爷爷，你们的邪术是孙子。胡说！法术分什么辈分？当然分了。1000年之前，你们东瀛对我们华国唯命是从。既然是1000年之前，那就不算数了。对，你们东瀛人就这么天生反骨，不认祖宗。华国是我们祖宗。当然。我打你个祖宗！哥，你没事吧，哥？好好跪着，听祖宗的训话。
东方敖，你不要欺人太甚。看吧，他们天生就这么反骨。几千年前的东瀛也是这么反骨，他们看华国昌盛，妄图夺取华国。没想到啊，他们还想做孙子，府邸做小弟的，在华国各个领域学习知识。他们就是这样学会的法术。对，他们其中一部分人专门在华国学习法术，后来成立了九局派。胡说！东方敖，你不要欺人太甚。如果你们的法术被我们偷学了去，怎么可能会不如你们？哎，这个偷字用得好。华国的先辈们早就发现了东瀛人心术不正，所以教你们法术只教一部分。一部分？哪一部分？你看你们东瀛人，上至习俗，下至生活习惯，都像华国人。你的意思是？哦，我明白了，华国人是把丧葬习俗当做法术去传授给他们的。你说什么？虽然九居派对我们华国的法术进行了改良的，我觉得改得很用心，很有匠人的精神。但是呢？但是什么？但是再怎么改良，底子都是华国的丧葬习俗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你们想想，你们结婚、做法事、庆典，这些所有的喜庆场合，像不像华国哭丧时的披麻戴孝？你们骗我！郎小姐在华国潜伏了多年，应该也见过华国出殡是什么样子吧？难道真的是？想想华国的先辈们还挺聪明的，也不拒绝你们，说要教你们，也只教了这。你们还郑重其事的学了这么多年，还成立了九局一派。菊花在华国可就是上粉用的。别说了。华国祖宗还真是开了个天大的玩笑。其实不完全是玩笑，这也是震慑东瀛小国的一个风水局。风水局？这个风水局既是震慑，也是镇压。我们卑躬屈膝的向你们华国学习法术，你们就用风水局镇压我们、震慑我们。到底是什么风水局？你们想想，你们所有的婚礼、法坛、庆典，要么喜庆，要么庄重的地方，你们都用哭丧的方式去做，风水能好，国运能好。确实太不吉利了。而且你们哭丧了千年。东方敖，你们华国到底为什么这么做？因为你们狼子野心，我们早就看破了。看破不说破。所以这个诅咒自己的风水局，是你们非要去学，非要去执行了千年，赖不了华国。我想不通。哥，你怎么了？不可能！我们九局一派本是东瀛的无上荣耀，没想到千年来我们的职责就是给自己做了个风水局。哥，不可能！哥，你冷静点，哥。风水局啊！哥，你干什么？我觉得我是我们东瀛人的耻辱。哥，你把刀放下。我要剖腹自尽。哥，你死了，八红塔怎么办？你不管了吗？春子，你也该死！什么？你刚才和那个低贱的华国佣人产生了肌肤之情，不久后你就会怀孕的。哥，你别说了。怀孕以后就是一个杂种，你应该自尽。哥，你疯了！你的血已经不配献祭给八红塔了，你已经没有用了。我在你眼里就只有这点用处。男尊女卑不懂吗？你们女人就是这个用处，不然都得死。卑鄙！
不要逼我动手！以你的法术，能杀得了我？我是杀不了你。父亲会放过你吗？九局一派会放过你吗？我为九局一派立下汗马功劳，我把金九集团做大做强，是我找到的8块石头。八红塔，我功不可没。9红塔都没用。父亲那天说的话你也听见了。这8红塔迟迟练不成9红塔，每到月圆之时，我们就得用女人的血来祭炼呐。10几个人怕什么？春子，如果再找不到泰山石，我可要用你的血来献祭了。什么？义父，你要拿我献祭八红塔？我们9局一派纪律严明，为了斩断华国的龙脉，不惜任何成本和代价。怪不得我。父亲，你闭嘴！父亲，春子怎么能和那些女人一样？我是9局一派的统领，春子是我的义女。凡是和我门派有关联的女人，用她们献祭，效果会更好。父亲想要拿你献祭，自然不会在乎你的生死，无论你有什么功劳都没用。更何况你的血脉已经被玷污，连献祭给八红塔的资格都没了，都是一文不值。别说了，我要杀了你！你杀不了我，我的法术高过你太多，要杀你还不是易如反掌？因为我自己要杀了自己。哥，虽然有点傻，但是性格还是很刚烈的。东方敖，你害死了我哥哥！中国有句俗话叫气死人不偿命，你哥是被气死，这你应该知道。东方敖，你还设计脏了我的身子，还是和一个卑贱的佣人。我是一直惦记你的身子，没想到你是个东瀛女人，你脏了我的身子才是。我呸！晦气！什么？你一个卑贱的佣人还看不起我？是，东瀛女人也不过如此嘛。糟了，他要死！你让我去死！你还不能死，还有用处。告诉我八红塔在哪？告诉我八红塔在哪？我是不会告诉你的。八红塔迟早会祭炼成9红塔，我们9局一派早晚会找到泰山石。真是冥顽不灵。9红塔成，你们的龙脉就被破坏，我们东瀛1000年来的仇恨也就报了。我说的没错吧？东瀛人天生就是反骨，不认祖宗。少废话，把泰山石交出来！什么泰山石？你别装傻了，我知道泰山石就在你手里。是谁告诉你泰山石在我这儿？你也有想不透的时候。我布局多年，在你身边安插了眼线。什么？出来吧！没想到是你，你不是一直跟在东方敖身边的吗？要策反，当然要找离他最近的人了。现在他们已经找到了8个石晶，修炼成了8红塔，就差最后一块泰山石，就能修炼成最阴毒的9红塔。到时候就算集齐所有的战神之力，都没有办法保护龙脉。少主，那咱们应该怎么办？
找到八红塔，破了他们的邪术。最重要的，难道不是先他们一步找泰山石吗？泰山石在我这里。真的，那真是天佑华国鲁曼。叶灵，我没想到那个内奸就是你。少主，我也是不得已的。没有任何的理由，内奸就是内奸。哈哈哈哈！龙玉领主也会着了我的道。我们当时兵分两路去查金九集团，没让你过来邀功吧？要不然我怎么能知道泰山石就在你手里？又怎么会知道你就是龙玉领主？真是辛苦你了，做出了这样的一个好戏。怎么样？你是不是也想切腹了？我想该自尽的人应该是你吧？什么？他能背叛我，就不能背叛你。叶林，你禀告少主，八红塔的位置已经找到。什么？你是我的内奸？你就动动你的脑子想一想，我龙域世代效忠龙脉，龙域里所有的战神千挑万选，都是人中的翘楚。其实你说策反就能策反。八红塔在哪儿？不用他说了，我来告诉你，就在金九集团的后院。就在后院。最危险的地方也是最安全的地方，不是吗？八红塔，我终于找到你了。这都是我华国风水宝地的晶石啊！不管我配不配，我都要献给这八红塔。王小姐，回头是岸。我已经回不了头了。秦妍妍，我真羡慕你，你是华国的女人，可以嫁给龙域领主，不像我，是东瀛的女人，永远都得不到龙域领主的心，甚至想要得到他的人，换来的都是自取其辱。你大可不必白白搭上性命，因为我很快就会砸了八红塔。华国的石金不可能让你们用来弃塔的，我非死不可了，因为已经没有地方可去了。东方敖，在我临死之前，可否求你一件事儿？我未必能做得到，但你可以说说看。我想知道泰山石的石晶到底在哪儿。我这辈子都在做这件事儿，不知道谜底，我死不瞑目。其实你早就见过泰山石。什么？我在哪儿见过？爷爷，你也见过。我在哪里见过泰山石？这就是泰山石。这就是泰山石？原来泰山石一直戴在我的手上。这可真是莫大的讽刺啊！我是真该死。泰山石跟其他的石晶与众不同，它是精华中的精华，所以只有这么一小颗而已。这点我是万万没有想到。这是千年累积物串之，只有纯阳之物才可以保护这个石串。东方敖，这么贵重的手串，你就这样戴在我手上，不怕我没有保护好吗？傻瓜，你保护它，我保护你，不就万无一失了吗？好了，我已经知道谜底了，心中再无眷恋。郎小姐，不如改邪归正，回头是岸。哼，秦妍妍，你这是从一个私生女蜕变成龙域领主夫人，连说话的语气都变得这么道貌岸然。你大可不必白白去死，我要砸了这个八红塔。我有我的精神追求，一旦崩塌，也就没有活着的意义了。砸了八红塔。我有我的精神追求，一旦崩塌，也就没有活着的意义了。
取走8块10金，砸了八红塔。是，连主。妍妍，我这次秘密任务完成了，我可以接你回龙域了。这些年你在秦家受了这么多年委屈，我一定风风光光的迎娶你。不，你不想嫁给我？想，我这辈子只想跟你在一起。那你为什么说不啊？我不在意什么风风光光，也不在意什么丰厚的聘礼。那你想要什么样的？你真的都依我？当然了，结婚是女人这辈子最重要的一天，我都听你的。我想